天气热好，派森今天以一身宝蓝色洋装出席珠宝新店开幕活动。厂商为了迎接好派森，准备了多款珠宝让他佩戴。而除了珠宝之外，厂商还很贴心的送了好派森一台婴儿车，希望好派森能早日用上。我觉得真的很感动，他如果早两年送我婴儿车，我可能会觉得不要催我。现在这个我正需要大家祝福努力的时候，我觉得收到这个真的很感动。然后他确实是我的邻居，所以我刚刚赶快把这个左邻右舍打点好，如果真的以后有 baby 照顾不了，还可以托婴，一切都已经准备就绪了。其实我没有刻意调身体，然后我就是希望顺其自然，那就是就是那个希望可以就是频率有变多啦。那其他没有特别准备这样。侯佩岑现在一边工作一边积极做人，但他现在做了人妻之后，苏不愿再和前男友的名字连在一起。就连周杰伦本周末在台北的三场演唱会，侯佩岑都坦言不会去看。他的票很难买哦。如果没有提早买可能看不到。这次没有提早买票，所以可能没机会了，下次早点买。侯佩岑又高 EQ 带过周杰伦的话题，不过其实以他们的交情应该不用自己买票，看来侯佩岑是太客气了。搜视频娱乐台北报道。大家好，我是那英，您现在观看的是搜狐视频。